最近应该有交过不少男朋友吧？是交过不少啦，差不多。真的、啊？你嘞？我应该，你应该比我多，我记得。比你少一点啊。少一点吗？就是你有没有遇过这种，你跟男朋友啊之间有什么多争执？有啊，动不动吵架，什么都可以吵，很奇怪。你觉得什么问题？有时候想不太清楚，男生到底在想什么？是外星人吗？脑袋不知道在装什么？算了。我跟你讲，女生才奇怪。屁啦！女生真的很奇怪。男生才奇怪。但是有时候，你看我有一次，我都不懂为什么女生就连导航这种事情都做不好啊。导航很难然后有一次啊，我就载我女朋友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就去那个，你知道北车那边忠孝东路啊，那边有6线道，然后那边就是6线道很宽，然后都是禁行机车。你说6线都是禁行机车这样？对，然后我们就骑过去，然后他跟我说要右转，右转过去，6排全部禁行机车，我只能往前骑。不错，全部都是公车，然后他在后面一直笑，他就一直笑我也不知道干嘛。我们只能笑。我很紧张，他觉得没什么。怎么办？我们只能笑，不然怎么样？不是你应该要导好啊。你身为一个副驾驶。那个马路错综复杂，像蜘蛛网一样密密麻麻的。导航不就一条线那边给你走？这一条线给你。他还没有说禁行机车，我哪知道禁行机车？你要看那路牌啊。你要看手机，又要看路牌，你当我8颗眼睛啊？没有，假设我是副驾驶，我一定可以做得好。你又好啊，谁叫你要骑机车？车子来买来啊，我们就不用那么辛苦了，不是吗？你男朋友都开车哦？对啊，男朋友是 Uber 司机。所以现在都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下一。那我们今天就是主要来讲这些议题，然后我们请6位来宾。6位来宾。对，那这些你熟吗？这些来宾？有几个是蛮熟的啦。然后有一个我很期待，就是我跟他蛮熟的。你跟他蛮熟的？多熟？穿同一条内裤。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。对，然后就是他最近生活上啊感情也蛮不顺的。蛮不顺的。他蛮常跟我聊这方面的。我们就一起喝酒啊，干嘛？然后再聊。喝酒，说喝完酒再打麻将，然后再抽烟，然后再惹女朋友生气。就喝酒。就喝酒而已。就喝酒而已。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来宾。我们第一位是我们的哲学。各位来宾、观众朋友还有主持人，大家好，我是哲学。哲学，你是刚得那个金曲奖，然后发 EP， 要不要为大家献唱一首？对啊，最近刚发 EP 真正的得奖真的是很荣幸。那你要为大家唱哪一首歌？好，不然来唱那个几分之几，好了吧？几分之几？我蛮喜欢的那首歌。你喜欢几分之几？我喜欢几分之几？我喜欢1/6。好，那我们听一下唱一下几分之几。好。那一天你走进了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成为了我的几分之几。如果我有更完整一点，也是因为你。哇，哲学，你那么会唱歌，为什么老是让女生怀孕，但还是交不到女朋友啊？有啦，我这个人心思比较细腻一点所以对在挑选对象上面。你要坐过来这里。对啊，你应该坐在这边吧？还是要现场检查一下，到底要坐哪一边？不用，没关系。我觉得他其实才华蛮洋溢的。对啊，才华洋溢，一定交得到女朋友的。他今天不知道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们分享。对啊，可能中途就要离开，因为没事情可以说。这么尴尬。多尴尬。那我们接下第二位他算是长辈级的。绝对是长辈级的，不管是身材还是年纪，都是长辈级的。我刚才也蛮熟的。怎么跟大家都很熟啊？奇怪。他算我的好朋友啦。好朋友很多，你是说抽烟的好朋友，还是喝酒的，还是？就是聊天的好朋友。纯聊天。对啊，他经验我看来是蛮丰富的。各种不同的经验。对啊，这种涉猎各种不同的女生。那我们欢迎他一下。他最近刚到我们的图书系学会的会长，让我欢迎他。很难选。朱维英。欢迎一下朱维英。嗨，大家好，主持人好，我是朱维英。要发表一下政见。有点长，先不用了。好，欢迎他。
然后再来是我们最后一位男来宾。是你说你很熟的那一位吗？对他，我很期待今天会讲什么事情分享出来。你说分享有关于他之前或是未来的女朋友的一些问题吗？对他的规划，或者是规划未来规划之后的以前的事。对，好。就是他通常他讲的我应该都听过，不知道有什么没听过的可以分享一下。哦，你不知道什么可以爆料的。好，那我欢迎中友会会长张耀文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耀文。然后我们除了3位男来宾啊，我们是还请了3位的女生来宾。当然要请女生啊。对，然后看他们有什么可以反驳的。当然要反驳，男生才真的是很奇怪。那你这3位你还熟吗？超熟的，有一位我超熟，你应该比我更熟。对，我蛮熟的。那我们先欢迎第一我们的人气插画家香云。欢迎香云。大家好，我是香云。大家可以去追踪一下他的 IG， 粉丝破万哦。其实香云是对这方面应该也蛮有经验的。对啊，就是最近甜甜蜜蜜的。对，好像我都有 follow 到。我也有 follow 到。好像最近也吃肥了不少。帮他保密一下好不好？讲那么直接，人家是粉丝破万哎。哦，好，那下一位。下一位哦，这位哦，听到名字绝对闻风丧胆，男生看到他退避三舍，绝对可以把男生管教的好的，就像这位先生一样，就是。我可以分享很多。你可以分享很多，你说你要分享一下你的心历路程，就是男生的性格的转变。其实我有一层一层的克服，就是一层一层克服。对，这是需要去沟通去克服。地狱18层这样克服下来嘛。我现在已经算老练了。老练了，恭喜你！我通常可以避免这些问题。你说避免就是不要联络这样。没有那么夸张。没有那么夸张。我先欢迎他。好，先欢迎他好了。子琳。大家好，我是子琳。我们介绍最后一位。最后一位。他是我非常期待的来宾。我也非常期待，不知道他等一下会讲出什么劲爆的内容。然后根据我对他了解，我们对他了解是最近蛮有多事情可以分享。对啊，就是感情方面上，他的心历路程绝对不会比你少。绝对比我们都还多。绝对。应该蛮有感触的。同情他。好，那我们欢迎我们的于慧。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慧。你之前应该也蛮常跟男朋友去什么吃饭啊、餐厅啊？当然会去吃饭啊。那你们是怎么分钱的？我们的话就是可能这次是我出钱，然后下一次吃饭就是对方付，这样就是轮流。哦，是轮流。我们是轮流。不会什么有时候吃比较贵啊，有时候。就算那个人衰啊，就刚好轮到他。啊，你们是这样子哦。对啊，看谁幸运吧。这样不会很奇怪吗？还好我觉得还能接受。那你嘞？我吗？我通常都是像我点多少钱啊，就各付各的这样。各付各，这么没感情哦。这样算没感情吗？我也不知道还是我问问看其他来。啊，你现在，你这个方法还有继续吗？你是说现在这个方法有没有继续？你看没有人可以跟我继续啊，我要跟谁继续？哦，所以失败了。失败了。所以这个方法失败了。这个方法大错特错。哦，你觉得是不好的？我觉得还行啦。你觉得还行？那我们先问看男生，他们觉得怎么样？那唯一要不要跟我分享一下，平常跟你女朋友吃饭啊？你们都是怎么分钱？就几乎都有出啊，反正。对啊，我觉得吃饭这种钱算小钱啊，就是男生出是很合理的。男生出很合理。对。假设如果你们去一个什么高级餐厅吃到饱啊，吃到和牛那种。8000。就可能他给个意思意思吧。你说他给8块，你给8000。就可能500之类的，就是大部分还是我出了。真的是我们唯一觉得是长辈级口袋够深才有办法做这种事。真是长辈级的。对。那耀文呢？你觉得嘞？其实我觉得就是看大家说好怎么样啦。如果像我就是跟于姐差不多，就是反正就是这一餐就是谁付，这餐就是谁付。如果付到比较贵，都衰啊。衰嘛，对啊。所以你们会事先说好？对啊，就是交往前吗？还是？我觉得这是一种默契耶。对不对？就是会，反正就是会养成一个习惯，这餐就是只会有一个人结账。对啊，钱推来推去的很尴尬。他会什么？可能今天忘记换谁了。那就问说谁要付，然后就哦好，那我去付好了。这不很尴尬吗？不会啊。推来推去才尴尬吧？那种
是哦，那我们问一下女生好了。对啊。你看女生。那于慧你觉得嘞？我吗？我好像就是大钱的话是 AA， 小钱的话就是看那天谁就是想到去结账，然后可能经过柜台就结账啊。那怎样算是大钱？大钱，可能像你讲那种吃好料就会 AA， 但是我会拿钱给男生去结账。所以就是男生去结账，然后你是拿钱给男生。对，就先给他钱。对。那你会觉得男生去结，男生比较会有爱面子吗？就是一定要给男生结？我觉得看人可是这是我自己的习惯。哦，你自己的习惯。为什么每个都是帮对方出啊？就是轮流付钱。轮流付钱。那我们可以问下一个搞不好就 AA。有认为有来宾觉得应该是要 AA 制的吗？我是觉得就是 AA 是可以，可是就是可能去柜台结账的动作，我觉得是要给男生，就是可能一种面子吧。男生要去付钱这样子。对对对，因为会，如果你在柜台前面，然后说我们各付各分开算，就会很尴尬，就会让人家觉得你们很不熟。我觉得，如果你要 AA 的话，就是私下会给钱，或是。对对对。那子琳呢？你认同他的论点吗？觉得他论点？我觉得这是爱面子的男生才会想要这样做吧，因为像我，好，假设我是结账的店员，我就不会 care 说谁来结账，然后所以我觉得，因为像我们，而且我们都还是大学生，不太可能会说有办法去负担一餐或是怎样，所以我觉得 AA 制还蛮算 OK 的，不然就可能顶多要帮他，有可能是要特定帮对方庆祝什么东西，然后才是对方请客，我觉得这样还蛮合理的。不然像是一般人的话，应该都会是各付各吧，对啊，我是这样觉得。那我觉得谁结账也还好，没有到太，就是不会觉得说一定要给男生结，或是女生结就是男生小白脸这样，我觉得不会。对。那我想问一下于慧有没有什么结账的时候的经验，有什么尴尬的事情？尴尬吗？就是可能今天换谁付啊，还是有什么经验吗？还是都很正常的？我是跟就一般男生朋友。我昨天遇到一个超尴尬，我跟一般男生朋友，可是我觉得不是我尴尬啊，然后他要买他的单，然后他要先走，然后就他的单没到递销，然后他就把单丢给我，然后就跟我说你先帮我付，然后他就跑掉了。对，那男生应该是故意的。我觉得他可能不会还你钱哦，你确定你这个朋友还继续吗？然后我就帮他付钱。那他有打算还你吗？有吧，好像有。他可能联络不太到，我觉得。我觉得你们女生应该蛮在意这种事的吧？我觉得女生通常不会喜欢小气的男生。我觉得不是小气，但是我觉得他自己比我尴尬，因为是他走不出店，我只是觉得这个行为很，就是不知道说什么。好。那你不觉得常常男女生都不知道，就是你好像男生不太懂我们在想什么，然后搞得大家好像心情不太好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你在跟我问一些问题，然后我就是打字，然后口气就是一脸就是我不情愿啊。哦，你是说在 LINE 上啊，文字讯息？我觉得文字讯息是一个很难表达你情绪的东西。就很容易误会哎。就是什么好吧跟好啵，女生就不一样了。不一样啊。一个是好吧，一个是好吧。好啵。好啵。那感觉吗？懂啊，当然懂啊，我是女生。我第一次就是不懂啊，没什么差。没差。他打好吧，我就觉得好吧。你就好吧。我以为是好啵啊。哦，好啵。对啊。好啵是什么感觉？你觉得男生？好啵就是一个好啵 ，OK， 一个很温柔的感觉啊。我看一下，你觉得好吧是什么意思？我问一下维英好了。假设你女朋友打一个好吧，或者好啵。就是我觉得如果打出吧，就是口吧，就是可能已经，就是他应该是有点受到委屈，我觉得他才会打这个。因为如果是一般说要不要吃中餐，他会打好啵，就是可能比较开心的。我觉得有注英文是除了呵呵以外，应该是有出现注英文都是代表你应该是 safe， 应该是安全的了。你会不会有时候很紧张？他打了好吧？就是稍微试探一下，问一下，就是也不要白目，就是以为他真的生气或什么。如果在这之前你还不知道他有这个感觉，就是你不知道好吧跟好啵，你有曾经惹怒过？我是没有啦，就是蛮会。所以你们都不常吵架。是。然后都很 safe。
哦，这个问题就可能这跟无哦，跟这无关了。好，这看起来是蛮长的。这个问题就讲下来可能要1个小时。那哲学嘞？我就是不知道，有时候看到女生打8，就会感觉她就是可能她那时候不想聊天啊，或者是心情不好才会打出8，不然如果她真的是赞同你的说法的话，应该是打好啊，然后惊叹号之类的，就是很肯定，对啊，波浪什么加一点表情符号，对。那如果你就是打好吧，然后就是那2个字，就会让我们觉得说，好像你可能心情不好啊，或者是你不想聊天之类的。那男生心情不好会打什么好吧什么的吗？我们可能就是哦，这么冷？对，不然就直接已读，然后不回这样子。哇，难怪这样交不到女朋友，是已读人家。你不觉得分成好吧跟好分啊？说没关，我说没关系。就打出没关系，表示你出事了。没关系。其实，在这个没有人教我，真是不知道哎。那你就是需要人家教啊。啊，为什么女生需要这些莫名其妙的？我表达自己的情绪，不能说很直接说，我令老娘没送这样，不能这样讲啊。啊，我假设我平常跟你说，哦，没关系没关系啊，啊，我是在打没关系没关系，就不一样啦。女生是不是很 care 这个？再说一次。就是假设你们是不是很少打？假设我给你打一个没关系好了，大概你会觉得怎么样？就是真的没关系啊。而假设你传给你男朋友传一个没关系，你也是没关系的意思。可能有一点关系，但是就是。啊，说为什么要这样子啊？没关系，我要隐藏我自己的情绪啊，我不能那么直接啊，男生会害怕。不是啊，这样男生不知道你到底要表达什么啊。啊，我让他猜测我的心理呀。啊，他觉得没关系啦。啊，他让我猜测啊。你猜测啊，就是假如他如果猜中了，我就爽这样。啊，他不知道你是不是更不爽？就不爽啊。你就没表达给人家看，啊，他怎么知道？啊，我不想表达，你管我。啊，正好女生很奇怪。好，我们问一下子琳啊，感觉蛮常发生这种事情的。对，我蛮喜欢玩这一招的。可是因为我后来有时候真的不爽，就真的直接讲，就真的直接表，就是不能再很委婉，因为他真的看不懂啊。对，可能就要跟他说，你不要再做这件事，他只会好，我懂了。你平常讲什么，他就会说哦，他说没关系啊，你去啊，那我走了，拜拜。我就觉得。对啊，这种不是就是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这种叫欠教育，对不对？不是欠教育。我听一下男生的想法，要我你说，就是你想干嘛就给我说。对啊，我认同你的想法。就是不爽就说嘛，没关系，就真的给我没关系，自己说出的话自己要负责嘛，对不对？假设我真的讲说。怎样讲啊？然后他会突然，他不知道他这个线是哪里做错了，然后就会开始，就是我觉得讲了之后，他也不会说到真的很理解我到底在想什么，所以女生有时候干脆觉得算了，我们就受委屈啊。对啊，就不知道就算了。啊，你受了委屈是不是觉得很不爽？就不爽，但是我们有说吗？然后就不鸟人这样啊？啊，不鸟人。我们男生不知道到底干嘛。那就不爽啊，把人家弄不爽了。哎，是没让我告诉你。你点。你再讲下去，可能等一下有人要离席了。好，那我们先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个话题差不多到这边了。会出事。会出事。那你觉得说，如果男女生交往到一个阶段，你觉得怎么样，你才会想要跟对方结婚？那其实你说我吗？对啊，你怎样才会觉得说，这个女生 OK， 我想要带去见爸妈，然后想要谈婚事。谈婚事哦。对，谈婚事的。就我现在我觉得啦，现在大学而已。其实大学，大家都说多交几个比较好。所以这婚事这种东西，我是。所以你完全没想过。不倾向结婚。我应该是这样。那好像不能问你这种话题。我来问一下我们的维英好了。维英是长辈级的，目前应该已经到适婚年龄了。那为什么很多问题都是先问我？没有，我想说你比较有经验啊。老练。你看什么时候差不多感觉可以带女朋友回家，或是？我已经带回家了。已经
经带回家了。哦，你是说就如果我不是说在房间那种带回家，不是不是带回房间，不是啊，我懂你意思，你是说下来聊天见爸妈，就是对，我不是说到房间里面，就是当然要一个稳定的感情状态啊，就是应该说，我觉得见爸妈其实这一点我觉得蛮重要的，就是告诉就不管是女生带男生去见他爸妈，或是男生带女生，就会我觉得这个行为会让对方会觉得你是要玩真的，就是会觉得是真心对待他，而不是只是一个玩交朋友。女朋友见爸妈了吗？有。所以你这次是玩真的？是认真的。认真的。是。那你觉得什么样的条件？你觉得就是这个女生我可以跟她结婚？什么条件？就我是觉得，就如果之后会比较想要先同居的话，然后再决定要不要结婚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有些东西是要同居才看得出来，就是他的生活习惯跟试用期的感觉。就要先用看，O 不 OK？不要这样讲啊，试用期。那你觉得说你比较重视友情还是爱情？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爱情真的是女生很多嘛，就是你可能假设我现在没有来师大，然后遇不到现在这个女朋友，跟我假设我在另一个地方，我还是可以遇到其他人，我还是会有女朋友，所以我不一定会，就是这个没有一定是要是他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哦。不一定要是他。哦。所以我觉得友情会比较重要。友情可遇不可求，是吗？对。好，我们看哲学好了。哲学你觉得哪一个比较重要？我的话应该是友情吧。因为不能考虑说现在没女朋友，所以爱情重要。不知道，因为爱就是感觉经营友情会对以后比较有帮助吧。因为有时候爱情遇到的不一定是对的人，所以就是可能在经营爱情这件事情方面，虽然他会比较会花心思啊，但是友情的话，就是你可能可以去各个领域去涉猎不同的朋友，这样，然后就可以让你的人脉比较广。可是爱情的话，感觉就是会绑住彼此，可能对未来一个规划还是会比较影响这样子。香宇，你觉得嘞？哲学的看法，还是友情比较重要？我觉得爱情比较重要因为就是虽然我也很喜欢跟朋友在一起，可是我觉得就是朋友如果只要好到一定的程度，其实不用每天关心，只要偶尔聚一聚就可以了。而且以后要每天在一起的人就是男朋友或者是你未来的老公，而不是你的朋友啊。所以我会觉得爱情比较重要。对啊，好的朋友不会跑，但是男朋友可能到时候就跑了，先珍惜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很适合讲这个我很适合讲。你很适合。是。那我看一下我们的子琳有什么想法。我吗？我目前是友情啦，就是友情比较重要。可是我觉得是要看我遇到了怎么样的人。我觉得这会影响我的决定。所以就是交往的对象很重要，对，看他有没有把心思花在你身上。如果他没有花在你身上那么多，你也没有必要花那么多时间在他身上。对，他是这个意思。有道理。我觉得他其实挺有道理。有道理。那哲学嘞？我的话，虽然对啦，情人当然是很重要，对。就是你可能以后还是要花时间，那个比重是在爱人身上会比较重。可是可能平常你想要跟朋友出去的时候，这剪掉，所以你直接讲好了，讲不出。那问一下维英好了。问一下维英。直接讲吗？对，直接讲。就是我觉得这两个东西，我觉得我先讲，我蛮同意那个张子琳的想法，就是子琳的想法，对，因为我觉得他就是讲了，就是对，很对。然后，而且我觉得爱情跟友情这东西其实应该说同等重要，应该说这两个东西本来就是有点不对等，因为你看爱情你是1对1的，跟你友情是1对多，然后你看你拿一个人跟很多人一起衡量，我就是觉得这个问题就是有点。
这两个东西不太能比较。我觉得人数是问题。所以人数是问题，所以你如果只有一个朋友的话，就可以跟友情对比这样。如果你有很多女朋友的话，那就可以跟友情对比。友情就比较重要。对哦，大概懂他的意思。还蛮前卫的想法。对啊，我们唯一虽然就是说，那是长辈思想还蛮前卫的，还蛮酷的。酷啊！那其实男生女生的想法其实有时候真的差蛮多，但是我觉得只要彼此懂得互相沟通，然后能接受的话，其实好的爱情是会遇到的。不同意吗？你嘞？我还在寻觅当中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谢谢今天来宾。谢谢今天。